第二种叫做巨鹿，哎，一个虫一个类，你们怎么念？螺，巨螺拟，巨螺拟，巨螺拟。总像为骨头，它是很粗的，它骨头是很粗，啊，不像那个一般的秀秀气气的，不是，骨头是很粗的。那它的这个皮肤肌肉是很滑跟软的。最重要在这里，巨轮，你看它的巨轮是有右旋的螺纹，它的巨轮躲宅啦，躲宅它是右旋，右旋这样子旋转啊，这样子旋转，你们回去可以看看自己。右旋有螺纹，螺纹就是那个螺，大家知道螺嘛，哈、哦，那个有螺的这个纹路这样子的，它的肚脐是这样子右边旋转，然后转进去的。它的身体呢力量很大。做什么事情非常的迅速跟快捷，声音呢是清亮快跟速度很快，讲话的声音很清亮，而且他讲话的速度很快，这是属于巨螺拟，螺一定是这样子旋转的，你观察那个螺是这样子旋转的，这是它的本身的特征。这是天生的，天生的明妃才有这种像。